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ทุกคนวันนี้โมก็อยู่ที่โอลาชับ我选择。你报备呢？请勿在车厢内时。还没化妆。对。马上走进舞台。为了贴张购买20张票。四川换脸了。四川换脸是吗？是四川吗？对啊，川剧对变脸。美死了，没死啦！一个一个来采访一下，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叫魔鬼，我今年又搞笑了18岁。我又不是拍喜剧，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叫邓露。他叫登录。我叫慧慧。你叫梦玲。我叫大林子。Hello。什么？我叫魔鬼，来自天堂的魔鬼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已经在内蒙古了，大家都在商量今天要去哪儿，因为大家都没有计划，随心随意呢。这么赶我们？别拍我了。跳啊！我们要去火山，还有吗？还有草原，还有劳力海。这里是平原还是高原？这里算高原吧，内蒙古高原。啥也没带啊，没拿东西。在录啊。自然一点，好吗？我去，我刚才一直在那照镜子呢。别客气，我请客气。好，真的。因为我长得偏已经录了。有视频录。有吗？镜头前只是给他展示一下。干啥？就像狼牙土豆一样。你是四川人？狼牙土豆。四川人嫌辣，重庆一点。哇，辣吗？还可以接受。我不要。猪肝。我觉得它里面，我觉得它有点酸。是啊。我吃猪好了。然后两个装塞吧，羊肉还是还行吧，就是没有那么的腥。哦，我擦过了已经。不好意思，他妈的把它冻凉才能冻完。东北大拉皮，是吧？这个东西是什么？猪脑花，真心的脑。真心脑啊！真心脑。没什么味道，就是软软的。我小时候吃白水煮的猪脑花，这么牛啊！真的，我是不腥吗？腥，但是我还是。登录他不吃猪肉。真心这是什么呀？猪肝，你们什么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要问我。别笑，我去。在演吗？还是啥？他在演效果，给你弄那个效果。不腥味。我们要去哪儿呢？我
们要去到茶室啦！好绿茶，好绿好夹啊！那个。好绿茶啦！你们要买什么呢？我要吃薯片。周大生是卖什么？黄金。黄金珠宝，去给我买一个。卖黄金的都姓周，周六虎。周大是吧？周大生。那我们来一个周小生。周小生。困死了。睡吧。泡，走吧。缺了一个字，什么字呢？什么字？放。你在看什么呢？看烟花。这个是哪个？蝴蝶王。全是我们的。我们今晚就放完。是的，必须放完。但是每次我们买了很多，我们都不会怎么放，其实。今天一定要放完。也不是。207减195。190嘛，还195。190。怎么着说180？180的话就没看。这么冷的天儿，我站这儿也不容易啊。哇，到了！哇，还有呢？石头是起伏的，然后这儿本来是有积雪的，但是现在已经化了。到我看到它是一个大草原。早上有人跟我说来看雪呢，今天。哪个人啊？太讨厌了。对呀。来都来了。乌兰察布草原。别读啊！这是简介，你们自己看吧。自己看吧。你们自己看吧，都10字。我在火山，谁也不想。每个景点都会有一个我在哪里很想你的一个牌子。哇！我在火山，谁也不想。你想谁了吗？想你呀！是冷死了，风中凌乱的马。拍照的姿势。真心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真心，你想的像什么？我不认识。姚明好有少啊！我们今天主要是来看日落的。对，然后晚上还要放烟花。也是在这里啊？你可以去那个，我们可以去另外一个火山。OK。这是啥蒙古包吗？是呀。为什么是绿色呀？因为它是自由的颜色。那戴绿帽呢？绿帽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就得头上带点绿。哦，我的脸好像红起来了。你对风过敏吗？有点。中国美吗？好美呀！冷死宝宝了。冷死宝宝。快要下山了，你们看，家人们就陪我看日落吧，我单独来拍一个。希望2021年能赚更多的钱。你呢？我希望我暴富。我希望2025我能脱单。2025事事顺意。2025去看沙头的比赛，赚更多的钱。我希望我事事顺心，然后有钱。我要脱贫。要么脱贫，要么脱单，总得脱一个吧。脱啥呀？脱衣服。那我只能脱衣服了。先脱衣服再脱单。哇，好快好快！
刚才师傅说5秒钟，要快拍，真的很快。家人们，我们来干啥呢？我们来放烟花啦！现在是几点5点46，家人们。喂，家人们那儿已经放起了，快！年快乐！Hello everything. Hello everybody. Hello. 我要变有钱，你我要变。能不能？你要苏世民的还是啥？光滑的行吗？光滑的，好，光滑的。带你去找一个。你去蔡元培向前面找，跟他说一下。怎么蔡元培是管脱单了吗？对，跟他说一下我要一个对象，要什么样的，要光滑的。要不然我就跟你说他就会安排一下。你看师傅都是真棒，为我们付出，对吧？像人家说，我叫人家大哥。因为你真帅。大哥他哇，大哥真帅，真是。怎么样？好看，好美啊！刚刚大家好像都在逃生。这是什么呢？又来了，东东啊，仙女棒，你说呢？哇塞，带你们来看酒店。今天呢订的是230的酒店。还有看起来好舒服，想睡觉了。看一下风景呀，算了，没啥风景看的。看一下厕所，还挺宽的呀，挺大的。这个马桶好像就是暖暖的，对吧？应该是，暖的，非常满意。快吃吧，我也是。我一点都不。饼儿，这榴莲饼儿，6个人咋分呀？你不是说披萨吗？没说是披萨。你们都爱吃榴莲吗？爱吃呀。别说了，待会儿都已经在视频里了。哇塞，好幸福啊，家人们！有人睡着了。今天就先这些了，拜拜。开始四川变脸了。四川变脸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先去找吃的。我现在想喝咖啡。超市应该有。人买的都是零食。对，因为我们可能下午也没有吃的。我可以忍着。你忍着。别忍。我想不想去看看？黄瓜味都可以买2包吗？黄瓜。烧烤味。2块5。前面的小酒2块5，他贴的。三角，他贴了2。大鱼。三角，他贴了2。10块3斤。他可以3角，他可以2角。没有骆驼呢，都洗脑了。感觉这里的生活节奏好慢啊，早市就开到11点、12点。他们这个是每天都有吗？不知道。就是南方那边赶集一般是1周1次或者2次。
感觉他们的大集好像每天都一样。都是同一个喇叭吗10块39。10块39。该做。学会了吗？怎么做？是的。老厉害！今天早上呢，不是问你们我要去哪儿，然后我读成海底捞。海底捞啊？有人说中午吃海底捞吗？我们要回去吗？所以你问了这个问题。这儿没有昨天那么冷了。没有风。加油！加油，努力拉屎不放屁。你在哪儿学的？那个是牛，杨幂好的。真心，这是啥呢？那个是啥？哪个？这个。这个是一个小可爱。你就表演摔倒一下。不能。家人们美死了，对吧？我证明杨幂好说的是假真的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证明，我发4，魔鬼没有死。我发4，他发的是4。带你们来看风景。说你叫谁姐姐？就比我大的我都会叫姐姐。你说你叫奶奶姐姐？奶奶我也会叫姐姐，都叫姐姐，都是我的姐，都是我的姐。大哥就在里头呢。都是我的姐。我们刚刚说的啥呢？没说坏话呢。他们外延的。见到雪了，因为今年北京只下了2场雪，然后下了一点点。黄花狗这是。然后呢？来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谁输了这样躺上去？我们快来！怎样？就你们神经病！我们来，我要你好爱下去。黄花狗，就是夏天下的雨，然后现在都凝固了，都结冰了，冷死了。这不是硬的，我们打灯笼，打灯笼。超级的滑，你走过来吧，这里有雪，可以站的。再来一遍。要不要租一个蒙古包来这里睡一晚？赞成。太滑，你站吗？这里呢，虽然有点偏僻，但是有白的，有蓝的，风的，也推荐大家来一趟吧。虽然很远，挺好看的。来吸收一下自然的空气。今天是第2天，在内蒙古，内蒙古挺好的，是一个安静的城市。大家可以来试一下大自然。是不是它的毛很厚？有没有那个是它毛？有没有纸呀？下去 ，baby。他要把它拖上。他要让我们回去吗？还是啥？他想下来吧，然后关门。快点。什么短了？你说什么短了？他腿短啊！你看到了没？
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旱厕，哪个旱哪个厕？干旱的旱。哦，厕所的厕，真的超级恶心，就叫旱厕，里面就不用看路了。又来了一个。回家了，家人们。回家了，家人们。北京见。给大家免费尝一下，真心。没关系，大家都可以尝一下。感觉好吃的咱就带两包，不好吃的咱就不买。登录呢？然后大家稍等，别着急。家人们，我们回家了。按照北京市卫生条例，在进展前时间旅客想家了吗？你说是不是กลับบ้าน 对，กลับบ้านแล้วนะ กลับบ้านแล้วนะ 拜拜。拜拜王慧。拜拜。